三次决定之前呢，我们要先给你做一个切割，那个切割就是三角函数在一至二全部交完。三角函数要给你的东西在一至二全部交完，接下来到了一至三之后，都是把你学的东西再继续发展下去的变化。所以我们没有在学新的东西，而是用你原来的东西再继续变化下去。好，所以我们接下来在教的正弦定理、余弦定理，或者是一至四的和差角公式，都是应用。到了一至五，再把应用再拿去应用一次。OK， 这样听懂吗？所以我们一至三、一至四其实是延续一至二的结果。所以我们三角函数理论上我们已经学会了怎么写三角函数了，这个函数我已经学会了。这样我只是在探究它在图形上几何类的跟代数类的它的特性。所以我们要先来看所谓的正弦定理跟余弦定理是什么。好，那我们要先从这件事情开始。我们的三角函数先从直角三角形出发，所以我们能认定的就是先从有形的三角形开始。当然一至二是广义三角函数，那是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三角函数不是为了记录形状，而是为了记录角度，所以我们要把广义角的函数定出来。好，所以那个时候就变成没有三角形。可是这个时候一至三我们又要想它回去那个三角形。好，但是我们这次回去的时候，我们有一件事情来了，就是啊，你一至一用的都是直角三角形，难道所有世界上所有三角形都是直角三角形吗？没有啊，所以直角三角形是一个特例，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看一下通例，所以我们要看一下所有的三角形。好，所以下面我这边画了一个三角形，这是你随便画的三角形，但你随便画的三角形有可能是钝角，啊直角我就不画了，因为直角大家在前面一直已经看腻了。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可以看得到，三角形其实是随便都画得出来，但是不一定有直角。老师，那没有直角的三角形里面就没有三角函数吗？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讨论它。所以没有直角三角形的，没有直角的三角形，它里面就不能讲函数吗？可以，因为你自己做直角，我们可以自己做直角。所以就因为这件事情，我们就因为这一条线做下来做了直角，因为你很想看到直角。所以我们就发展出了两个东西，一个叫正弦定理，一个叫余弦定理。好，那这个锤子做下来有两种感觉。好，第一种感觉就是这条线是什么东西啊？锤子啊，在三角形里面，你只要从一个边或从一个顶点对另外一个边做锤子线，那其实那个线段我们都会把它称为什么？好，所以我们就是从这边出发。好，那这边出发之后，我们要看看高就是刚才算面积。好，所以我从这边开始，我要开始来累积一些东西哦。就是你从国小到国中学三角形的面积只有一招，那一招叫做底乘以高除以二，所以你只会底乘以高除以二。好，那我要告诉你，从这一节开始，你要开始从这一句话再衍生出至少四种面积公式，四种面积公式。好，所以一股脑你要全部用出来，可是所用出来的所有面积公式的推广都是这句话出来的，包含我们后面还要再教行列式的也好，还是用其他的那个什么那个向量的特性都一样，全部都是用底乘以高除以二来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今天我做出这个东西，那今天我要算三角形面积，其实我们会发现它就是二分之一的底乘以高除以二，二分之一底乘以高就底乘以高除以二。好，可是这个时候我们说为了要把三角函数拿进来，那这也呼应你为什么要做直角，因为你觉得它在左边这里有一个直角三角形，所以这个时候你很明显的你会把 CD 换成什么 B 乘以 3A。 好，我们后来就是把这个顶点如果是 A 角的话，那我就把这个角设为角 A， 那角 A 的对面的边我们通常叫小 A 嘛，对不对？这国中就有一个默契的嘛，对不对？所以后来我们发现那个高啊，可以先把右边都折起来，那就回到一至一啊。那从 B 推到这个高，那不就是 B 乘以 3A 嘛，对不对？那一样的道理啊，我们也可以从右边的直角三角形去看。它是不是也可以用 A 乘以 3B 来代表？对，所以我们就得到哦，原来面积其实以前叫做底乘以高除以二，但是我们现在可以跟三角函数扯上一点关系。好，那扯到这之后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构造。那构造呢，看第一个公式跟第二个公式，老师，那这些公式有什么特征？好，你自己先用看。看完之后你会发现，我们也才面在这个三角形里面也才 A、B、C 三个角，小 A、小 B、小 C 三个边。那结果在写公式的时候，二分之一还是继续有，可是
大都有，只是有一个是大写，两个是小写。那这两个小写叫做边，而这个大写叫做角，这个角刚好是这两个边的什么角角。所以这个时候我就猜了一件事情，因为我们有的时候我们就是从我们知道的推到我们这个结果，这个结果我们要去看到一种现象，你看到现象是什么？原来面积就会等于两个夹边相乘之后再乘上它所夹的角的 size， 记得左右。所以二分之一 BC 三 A 好，你出来。那如果这句话对的话，那是不是要适用到任何两个边跟它的夹角，对不对？所以另外两个边好 AC 三 B 二分之一有没有 ？AC 三 B 二分之一，所以你看 ABC 三个字符都有，一个大写两个小写，记得左右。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你会说老师，我有角 A， 我有角 B， 我还缺一个角 C， 对不对？所以你各位大胆的去想，你应该还有一个同理可猜测，另外一个面积会是什么？会是一个有赛西的。那赛西在这里，那为什么我们今天这个图看不到？因为你没有用西为直角三角形的一个角，对不对？那个西是被切割掉的。好，那被切割掉我就先不理它，我就放着。好，那我们先看一下，如果我们用猜的猜答案，那西这个角是用哪两个边角出来的？A 跟 B， 所以我们就会用 A 跟 B， 它之后在前面写一个二分之一，所以我们也可以猜测有这个公式啊，我就猜出来。那猜出来之后，你说老师你猜它，但是能不能验证？要验证很简单，只要把这个三角形的什么重新画一遍就好，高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其实就是高的问题而已。所以这件事情的话，我们可以把它的图再画一次，但是高改成这一个。好，那这个时候底就是 A，A 就是底，而所谓的高是这一个，这个高是不是用这个 B 乘以 sin A sin C 就出来了？所以我们用这个三角形就可以证明，哎、欸，我这个讲，我这个猜的是对的。好，所以我们的三角形面积 A 就可以整理成用三角函数表现的三个，有 sin A， 有 sin B， 有 sin C， 而这三个角它存在的三角形是不是直角三角形？不是直角三角形，我也能存在啊。我也能存在哦 ，OK。所以，我们今天在讨论三角函数的时候，对，我们一开始是用直角来介绍，但是我们一之后就没有用直角三角形来介绍。但是，一至三的时候又要回去打一至一的，也就是也不是只有直角三角形才能用。不是直角三角形的时候，你就在它的三角形里面制造出直角，那你就可以试着去用用看，就用出了面积公式。好，所以我们就用好，所以下面的公式我们就可以默默的再写一遍。啊，那写法很简单，大家都会有二分之一啦。那我喜欢写的方法就是，一定会有 sin A 啦，一定会有 sin B 啦，一定会有 sin C 啦。那有了 A 就不要把 BC 当边啦，啊，有了 B 就把 AC 当边啦，有了 C 就把 AB 当边啦，好，就全部写好，就写出了这件事情。OK， 好，那有这件事情到底有什么优势啊？三角面积我应该会推啊，就底线高除二啊，那多学了一个用三角函数会比较厉害吧？它厉害绝对不是只是要算那个答案，而是应该会用这个东西来看一种现象，所以我们在下面这边补充一种现象。所以以这个面积公式的话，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件事情，什么事情？未来如果有一个三角形叫做 ABC， 那在 AB 上面来取一个点叫做 P 点，另外再取一个点叫做 Q 点，连接起来产生了一个三角形叫做 ABQ。这个时候我们会有一个结论。好，那我这个图形我就这样画了，我就不要再用文字去叙述。三角形 ABC，AB 上一点 P，AC 上一点 Q， 得到三角形 ABQ， 我就不讲，我就用图形呈现了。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让它得到可知结论，三角形 ABQ 比上三角形 ABC 的面积比例。好，我是写三角形就是在讲面积，那面积比例会等于AB 乘 AQ 比上 AB 乘 AC， 也可以把它拆成，当然这个拆成的话其实也没什么，就是 AB 除 AB 之后再乘上 AQ 除 AC。 好，中间那个变成右边那个没什么，那只是一种现象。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老师这样子画好之后，你就可以知道这个乘这个乘以比上这个乘这个就是我们的面积比。可是这两个边相乘又不是面积公式，为什么？因为我们知道面积应该是要底乘以高，可是这两个有没有90度啊？他说没有啊，你怎么敢这样子用？
原因在哪里？因为我们的面积可以这样计算，所以我们就有这种结果。好，那怎么来？我就来证明一下。我们的证明很简单，来看一下 df。因为你知道三角形 ABQ 的面积怎么算吗？那它有很多种算法，看你要用哪一个边。但是因为我们今天在挑战的边是用 AP 和 AQ， 所以你就可以去思考 AP 和 AQ 怎么样等一下可以写出来，呼应我上面要测的东西。所以后来我们就觉得它的面积刚好就是用现成的，啊，那两个边就是我的夹边，那我就用二分之一两个夹边相乘，记得去乘以谁？夹角刚好就是 AR 的 size。而三角形 ABC 它的夹边刚好也有入到 AB 和 AC 啊，啊之后再乘以谁？它的 size， 哎，刚好那两个夹边也是那个 A， 所以后来我们发现它们共用同一个角，但是它们没有共用一些边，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的面积比例就会这样子写出来。好，那这个时候你题目问我什么？我们现在先看一下我们预设的写法，我预设的写法叫做计算。那我现在要从我的计算结果得到你要的结论，那很简单，你要的是相除，那我就让你两个相除，那后面也会得到相除，那就会得到约分，约完分之后就流到楼上去了。所以这个结果很简单，这结果看起来就是这样证出来的，很快，所以它是用一个面积同时得到的，这样可以吗？好，那为什么要写成后面那个形状呢？因为后来后面这个形状是因为常常会有这样的一个问题，但是它只告诉你这个边占了这个边的几个之几，这个边占了最大边 AB 的几个之几，它不就是在讲这句话吗？这个边占了这个边的几个之几，它不就是在讲这句话吗？所以后来我们会说这个小的占了全部的几个之几，就看你左边的边占了几个之几，乘上右边的边占了几个之几，答案就出来了。这样听懂就好。OK。好，那如果这个地方听懂的话，那我们就直接跳到下面第三题。请问一下，他以他的底值，看一下，我们是不是就不用再写原因了嘛？因为我们知道前面已经证明过原因，那我现在直接就是用怎么算？请问一下，我有没有告诉你，这一段是这一段的二分之一？有啊，我先讲。那下一个呢？我有没有告诉你这一段是这一段的几分之几？有啊，在这里讲三分之一。那二分之一、三分之一，刚才的结果是不是告诉你，你的答案就是二分之一、三分之一，对，六分之一，结束。看懂吗？好，但是一个题目如果我们在写的时候直接用到我们结论的最终，那这个时候你在写这一题的时候，你就会觉得你只是把答案实现出来，就没有感觉。但是我们答案出来了，没错。所以有时候你在写的时候，你会担心一件事情，就是你有没有在我们那个结论上面有没有记错。所以结论我们知道，但是在没有很确定你的结论有没有记得很熟的情况之下，你不如就把刚才的方法再推一遍就好了。那一个推一遍就是往前，不要用到比例，就是你会知道，老师，原来你要问我这一个以上这一个，其实只要用 A 珠乘上 A 一乘上 sin A， 记得除以二。另外一个呢，用二分之一 AB 乘上 AC 乘以 sin A， 记得有人注意了哦。OK， 这两个比值就好。所以你也可以写成这样子，之后你默默的约掉它，默默的约掉它，之后默默的圈起来，因为 A 珠除以 AB 等于多少就在这里，二分之一。A 一除以 AC 是多少？把 AC 除过来，对，这个 AC 我发现了。把它除过去，那不就是三分之一？所以这里就是三分之一，所以一个叫二分之一，一个叫三分之一，所以乘起来叫做六分之一，好，那这样也可以 ，OK， 这样 OK 啊，好，所以我们就可以很快知道这个小三角形占了全部的几分之几。好，那有时候你需要快啊，为什么？因为我们不是要问一个而已啊，有时候我们一次要问三个，所以你可以看一下下面的类比，下面的类比它就是这样子问，它怎么样问？他说：“请问一下，如果我按照这样子，这个点占了全部的几分之几？哈，几分之几都给你。结果最后我也不问你小的是占了全部的多少，而是问你中间那个占了全部的多少。
表示中间那个你没教过，对，我是没教过，所以我也不会算，所以我只会算谁？我只会算这三个。上面、左边、右边各占的全部的多少？那剩下的就是中间的啦，懂意思吗？所以这一题要算三次，那之后用全部解掉这三个占的比例，就是剩下的占的比例。OK， 这样可以。好，所以那题我就稍微讲一下，就是这样。好，要不要问题啊？好，所以啊、原来我们在这个三直角耐型都拿掉没有看到直角的情况的三角形，我们可以做自己做直角，让它有高的感觉，高的感觉就会想到面积的感觉。而这一次我们用到的面积的公式，有用到三角函数的 sin， 所以这个 sin 它的名称又叫做正弦函数。所以后来我们就称我们这样一个结论是一个正弦推出来的结果，我们就称正弦定理。好，但是这样的定理让人家觉得不满意，所以它还要继续发展更好。所以后面我们还要继续发展这些事情，面积到底还能发展什么 ？OK， 这样可以。因为算面积如果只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干嘛学这个新技术嘛，对不对？所以面积只是它的附属，而且也只是要追居往后推的一个什么中间经过的一个路径而已嘛。OK， 好，那我们继续把范例一看完。所以范例一的话，它很单纯啊，就是如果你只是学面积，那其实这一题我们不用公式，我也可以把先把图画一下。他说三角形里面 AB 的长度是2 ，AC 的长度是4，连接起来，你说角 A 是30度。那注意一下，这里并没有所谓的1:2:3，因为他没有说它是直角，啊，可是看起来像，那是因为乱画。好，那这个时候你要算它的面积，其实就算没有学我们那一招，你也知道高要画在这里。这时候你就会用国中学的1:2:3，所以知道这里就是一，这里是2啊，啊，所以这里也是根号三，啊，这个根号三不重要，因为你的答案就是4×1=6。那可是我们现在要答一下，二分之一两个夹边乘以3×4。30度，那慢慢的你的心算还有自己算三角数的速度越来越快，才30度等于多少？2/2，2/2乘2再乘4再乘2/2，答案出来是2 ，OK， 一样。第一种解法，第二种解法，这没有问题。面积它还可以帮你应用在哪里？所以像这一题的话，这是一个问题。好，他说在三角形 ABC 中，我们想要拿它来证明一个东西，叫做角平分线成比例性质。我们在前面一开始1:1就有复习一下，国中有讲过一个角的内角平分线可以将对面的线段分成两个线段的比例，而那两个比例刚好跟你的边有关系。那我们现在就是要想说，哎，那怎么证明？上次我们用辅助线证，那这次我们要用三角函数证。那我先把图画出来给大家看。他说 ABC 中 B 是6 C 是8 ABC 中线段 B 角 B 的长度是6，角 C 的长度是8。他说内角平分线交 BC 于一点，好，所以这里有一个内角平分线。那这两个角一样，那我就分别就要写到角于一点，那我就写到 B。他叫你去算出两个面积比例。好，那这两个面积比例呢？我告诉你，我看到的时候第一个想法是 AB 柱比上 AC 柱，那面积比其实就是 B 柱比上 C 柱啊，比上 C 柱是什么？对啊，这国中等级的啊，这个三角形比上这个三角形啊，不就这个边比这个边吗？哎呀，啊，那这个边比这个边的话，我只要知道他们两个边的比是多少就好了。啊，我们再1:1帮你复习了。国中就告诉你这两个的比就是8:6，对不对？所以我们的答案就可以写出来。可是我们现在要用的就是，如果你没有国中那个两个边的比等于两个比边的那个线段比的话，那你会怎么写它呢？所以我们来用一下哦，用这个东西。那我们就算啊，因为你说 AB 柱啊，它跟三角形 AC 柱啊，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写，那不妨我们就设中间的角平分线叫做 L 啊。那 L 写上去之后，我会觉得上面这个 AB 柱的面积，它其实就可以用2/8 L 三西达来表示啊。那下面那个 AC 柱的面积就是右边，那我们就用现在学到2/6 L 啊，乘以三西达，夹边乘以 size
divide 两个加变成它加减的 size， 它属于二。那这个时候我们再大胆的看一下，你要我们这两个相除，那我就会得到一件事情，二分之一约掉 ，L 约掉 ，sinθ 约掉，最后就只留下八跟六。那有时候刚好也是我们在讲的 AB 比例。所以我们在高中的时候，我们在这里讲原线为什么会让它的底边的线段会有一点边的底，我们可以用三角函数来证明它，因为你要解的是这个，那我们用面积来做就可以了。OK， 所以面积公式帮你得到以前那个内角平分线的比例特性，好比出来，所以这一题答出来，八比六，你会发现四比三 ，OK 没问题。好，那除了这样子之外，还有没有好处啊？还有一个就是，当我们这些线索。那你推到这些东西之后，那如果我再多给你一点点线索，你可不可以干脆就把角平线帮我算出来？我们有时候很爱算那些线嘛，所以之后我们还要算角平线之外，我们还要换中线。那中垂线那个就不用了，因为中垂线那个又没有点结束的地方，所以那就无限长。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看，角平线你会怎么算？所以这个时候他题目的第二小题，他说如果我多给你一个叫做120度的条件。你有没有办法帮我算出角平分线？那这时候我们也会借助我们刚才画写的这两个。那这两个三角形如果加起来，那不就是变成什么？三角形 ABC 吗？这两个三角形加起来是不是三角形 ABC？ 而三角形 ABC 会不会用到你的120度？当然会啊，因为我用8和6写出来，所以 ABC 的面积可以用二分之一八乘六乘320。但是你也别忘了，左边是上面两个相加等于下面，那右边是不是也是上面两个相加等于下面？好，那因为你给我120度的角 A， 那我就告诉你西塔就是60度。所以这个时候你的第二小题就因为这样子就解出来，原来二分之一的八乘六乘120会等于上面的二分之一八 L 三六十。加上二分之一，六牛三六十，所以我们可以用面积的总和啊，那我就写出一个等式啊，那在那个等式里面，你只有一个未知数叫做 L 啊，其他的三角函数都是有角度的啊，所以数字已经出来了，所以你现在只是要把数字写出来，所以我们要先知道三六十度有多少，都不知道三嘛，那三一百二是多少？等于一百八减六十嘛，那三一百八减六十等于三六十。那一百八减第二象限，所以上来讲还是正的，所以叫做正三六十。结果后来你发现这三个东西的数字是一样的。好，那我要讲哦，不是每次都一样。今天刚好一样，那我就懒得算它，我就把它划掉。左边约掉，右边约掉。好，那右边的约是因为这有两个相加，那除的时候一除，这边也要除，这边也要除，所以刚好两个一起除掉，所以我们在新算它的。好，那有时候如果老师他的角是不是120度，它是150度，但我跟你讲，那你就要慢慢算，因为一个三150跟370是没关系，它不一样。OK， 好，那接下来的算法就是数字算出来了，所以是43、46、24。那右边的话就得到4 L， 加上多少 L？ 加上3 L， 最后你就会得到 L 等于7/24。那 L 是谁？角平线啊，所以7/24。所以就得到一个算角平线的公式。好，到这没问题。所以过去我们没有教过你怎么算角平线，除非他给再多的线索。好，但是我们现在也是要有一些线索，那个角和它的两个加边。但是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利用面积公式，快速的就把这个拿进去面积里面去检测出来。好，到这没问题。没有。
八十的一半就是四十。如果今天我给你这个 A 角像八十五，那 sin 八十跟 sin 四十、sin 四十，你觉得有没有一样的？没有啊，你再随便讲别的角度都没有。所以我们今天在讲的特例就是在讲一百二，好，刚好这一点我们就写到了。那因为有这个特例，所以我们会有得到一些特殊现象。所以当我们的三角形有一个角是一百二十度，那一个角的角平线，它就可以跟边长产生一个东西，叫做导数相加会等于的导数。OK， 什么意思呢？我们看一下，若右图发生，这里有 C， 这里有 B， 这里六十六十，但是特例哦，角平线。这个时候你可以得到的一件事情，我们在右图边可以看得出来，你的二分之一 BC sin 一百二。其实是可以写成，好，中间这一段长我们叫做 L， 可以写成二分之一 CL sin 六十，加上二分之一 BL sin 六十。好，结果呢，你可以知道，因为这个一百二跟六十是特例，所以因为他们是一样的结果，他们的数字都是二分之一到三，我们又要算它，那大家都属于二，那我就把二拿掉。这时候你就会看到最后一个现象，就是我们要看的，叫做 BC 等于。CL 加上 BL， 那我们要看的东西并不是在讲 L 是什么，我们要讲的东西是除以 BCL， 请你大家都同除以 BCL。 好，那这样除呢，默默的给大家看一下那个画面，就是这里除以 BCL， 这里除以 BCL， 这里也除以 BCL。 好，你就会得到一个结论，就会得到一个结果，叫做 L 分之一会等于 b 分之一加上 c，l 分之一会等于 b 分之一加 c 分之一。好，到这边问题，你说哦，啊就这样，好，啊就这样，那你有没有感觉到一些东西？这个结果你有没有觉得很熟悉？你在哪一个学科里面？你要再玩，你要再玩图望的好吗？那么图望的东西不要一直讲。你在什么学科有看到它？那个数学，这个结果，你不觉得这个结果相加等于人家的导数？我的导数，大家导数等于你的导数，数学而已吗？物理的什么现象？有哦，这里有一个欧姆，这里有一个电子。这个电阻叫做 B 电阻，这个电阻叫 C 电阻，请问一下整个电阻是多少？没有啊！哇，天哪，你们以前没学过这个吗？有吧？有啊！这真的是特例，你也没有别的例子可以用，就只有一百二十度的时候才会发生，所以请你记住这里是一百二十度。如果它不是一百二十度，不要跟我们当起来用，它没有这个特性。OK， 这样可以吗？好，那有时候老师，人家电阻为什么每次都一百二十度？因为那个是理想的思考角度，对啊，因为三个力啦，所以平衡的力的时候就是让它变成120、120、120嘛，对不对？哦，这是平衡力，这是核心。OK， 好，那这里就讲完。好，那接下来我们看最后一个，哦，这一个，它的应用好，那我可不可以三角形都会了之后，那我就做一个四边形来看看？对啊，好，再看一下、那为什么它可以推四边形？他说，如果对角线 AC 和 BC 的夹角为西大的时候，为什么这个四边形的面积会等于二分之一？哎，看起来好像一样公式，可是它是四边形，为什么要乘二？再来，它也没有用到四个边啊，它用的是对角线啊，所以这个问题它为什么会对？好，所以这个你就要去思考看看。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高中生也就不明白，你现在就是不明白。对啊，高三超快，不小心投胎起来就好，倒数一百，再抬起来，什么已经是倒数十天了，再抬起来，现在考场上面。
道是 Apple 吗？是吗？所以你在用的是四个三角形的面积，所以会有除以二的，好 ，OK。